300块钱区间靠谱的溪流钓竿，拥有超过价位的做工和配置，当然更重要的是稳定的体验。因为这个系列实在是太久了，这次再度迎来升级，它就是 NS20款的米兰达小鱼竿。先看外观吧，整个的钓竿呢还是保持着小鱼竿的初始设计调性，是一根咖啡色的钓竿。咖啡色的 EVA 握柄看起来有点像巧克力冰淇淋的感觉，金属外包的轮座帽让质感得到了提升的同时，又不会让拧紧之后的轮座帽发生形变，这个呢是非常好的细节。轮座帽区域呢有 NS 的 logo， 再向上1寸就是小鱼竿的重心，有一个挂耳的钩环。先说枪柄的这根 C502UL 啊，这里呢是小鱼的 logo， 非常可爱。就是我身上这个钓手服的这个区域啊，有2处浅蓝色的丝线，划过咖啡色的竿体，可以看到藏蓝色的丝线缠绕之后，还有青蓝辅以装饰。这2个颜色出现在咖啡色的竿体上面呢，让色彩产生了碰撞，但又不会出跳，是非常精彩的设计细节。而且呢，由于是玻纤的材质，在竿梢的前端有3处浅蓝的环氧固定，可以让抛投的同时啊，画出3道若隐若现的青蓝。再看直柄的外观，这根呢是 S612L， 用来固定环氧的丝线呢，就是保持着藏蓝色。很多年前我说过2次 NS 的小鱼竿，对老款来说，我觉得小鱼竿的直柄体验是优于枪柄的。而这一次呢，枪柄也同样出色了。拿 C502UL 来说吧，长1.52米，自重85克，而重呢是1到5克，基于玻纤材质的全部应用，所以杆子的曲度是属于腰反的杆枝，对轻小饵的可玩性有极大的增强。即便是钓极小的鱼，比如淡水鱼颜值天花板的三脊尊看一下这个鱼啊，假的好像是彩色路亚尔一样漂亮。就是对付这么小的鱼也有着极强的可玩性，基本上是市面上吧玻纤材质的玩竿性价比特别高的一款了。那么相比于玻纤的材质，看一下 S612L， 腰力明显强大不少，全长1.85米，自重82克，而重是2.8克，是非常适合去掏桥洞的型号，遇到大鱼呢也不虚，而且呢可以适配助头器，也就是说一个更适合溪流，一个呢更适合桥洞，或者呢是小河流。并且呢，现在 NS 米兰达小鱼竿的全系列都是印龙记的组合方式，搭载的是富士的导环，让体验再度升级。综合价位来说，确实是相当棒，又经得起推销的产品。玩城市河道或者是溪流就可以造起来了。